老舅家乡味公益店地址，台中市西区公益路258号，电话 042-320-9779， 营业时间12点到1点凌晨，店家 FB， 请按我备注，有附设特约停车场。老舅家乡味忠孝店地址，台中市东区忠孝路282号，电话042-280-2888。老舅家乡味在公益路也展店咯，这里多了个人小火锅，这天我们都想点小火锅来吃看看，毕竟之前都是吃火锅，只是小姐一直对我们说个人锅不划算，点火锅比较划算，也太贴心的小姐，我们三个后来还是都点了个人锅，不然专程来公益店干嘛？不知道这里是不是没有比较大的圆桌，竟然让隔壁桌七个人挤四人桌耶，也太烧，冬天都还没到。酱料区，酸菜白肉锅，个人锅450美元，有菜盘、肉盘、饮料、甜点。小姐说和锅里面的料比较多，我们都觉得个人锅的酸菜也很多，菜盘、肉盘、酸菜久滚之后自然发酵的酸味都在汤里头了，酸菜本身酸味就没有那么明显了。 Tilda 肉品不错，不过皮有点韧，咬有点久。我点的是酸菜白肉锅，这一锅好吃。酸菜白肉锅在台中也是个有个的拥护者，看个人喜欢的口味和酸度。天气渐渐变凉了，开始吃锅的季节咯。麻辣个人锅450美元，菜盘跟酸菜白肉锅的菜盘不一样的地方在于有牛肚、油条，没有豆皮。酸菜包子120美元，包子皮还不错，内馅就看人吃。三鲜蒸饺150美元，我们个别点了个人锅，又点了包子跟蒸饺，然后个人锅有附乌梅汁，我们又点了一壶饮料，还添了饭来吃，难怪这天午餐好饱好饱。然后我们接着去发酵吃了5个甜点3杯饮料，我晚上继续吃 Pocha 韩式热炒，真心觉得会瘦不下来，不是没有原因的。乌梅汁、冻柠红茶180美元，甜点绿豆汤。店家说他们的特约停车场是在大同街和大墩11街的转角停车场，我开过来看到入口立了好几个三角锥，问停车场小姐，他说跟老舅没特约，离100公尺是有一个大同停车场。我问店员是不是大同停车场才对，对，店员一直说是转角那一个，一直罗生门，加上离店家也远，所以想停车的人需要停车的人就近找一下比较方便。 Latilda 蓝色启示 IGBLU119CHESE延伸阅读 Tilda 台中火锅懒人包，台中火锅姜母鸭、羊肉炉、烧酒鸡、菜脯鸡、涮牛肉、涮涮锅、小火锅、鸡汤、麻辣锅、酸菜白肉锅、鸳鸯锅、部队锅、泡菜锅、剥皮辣椒鸡。天冷就是要吃锅，不定时更新中。2016-0223台中东区老舅的家乡味东北酸菜白肉锅，自制酸白菜，锅底好多酸菜哦。还有像牛肉卷饼和家常饼及锅贴拌面水饺，台北都有分店了，一定要定位。搬迁至台中市东区忠孝路282号，台中南屯17石头火锅清景泽全新二代店，石头火锅、寿喜烧、四川麻辣、和风锅、商业午餐、宵夜场、装潢日式大气、黎明黄昏市场和台中花市旁。台中北区上牛二馆、台南现宰温体牛，牛肉鲜甜，汤头好喝，快炒牛肉锅牛肉汤凉拌，想吃早点来。台中宵夜美食推荐，进科博馆台中中区牛老总涮牛肉，温体牛产地直送，爱吃牛肉的不用跑台南了耶。宵夜好去处，火锅热炒麻油冷盘面饭汤，还有多人套餐桌菜。凯悦 KTV 旁，台中大雅霞宝食府炭烧姜母鸭大雅总店，螃蟹姜母鸭和草虾姜母鸭有新意， 0.9 只草虾肥美，天气开始微凉，吃锅好温补，大人小孩都适合吃。进大华国中副停车场，台中南屯小麦果子 Comovie 日式烧果子专卖，温馨日系老屋甜点咖啡，价格平时
原料讲究，好吃手做甜点，戚风蛋糕和马芬奇棒蛋糕，客制化蛋糕，黎明新村，台中西屯，国家歌剧院 ，VVG Label， 好样度量衡咖啡实验室的感觉，可以自己选混咖啡豆自己冲，后方还有 VVG Q。够好样带着走，台中南屯英好棒冰国好棒国民冰错冰五种冰冰沙豆花饮料，50元铜板油找就可以吃到一碗用心的错冰。